给大家郑重介绍一下，我女朋友西西。她是林总的远房侄女，以后请大家多多关照。苏西下意识地抬头去看林九泽，见他眼底似淬了一层冰茶，悠悠沉沉地看着两人。他心底一沉，刚才林九泽还告诫他离沈明远一点，这还没走出这栋别墅，他就成了沈明的女朋友。他能现在甩沈明一巴掌，自表清白吗？今天我把话撂在这儿了，以后谁敢趁我不在的时候欺负他，别怪我脾气不好。刚才为难苏西的一众女人顿时浑身一颤，每个人都感觉沈明这话是对自己说的，尤其那个叫薇薇的，整张脸都白了，嫉妒又忌惮地看着苏西。沈明花名在外，可是他从没正式承认过和哪个女人交往，而今天他当着这么多人说苏西是他的女朋友。当然这是女人们的想法，男人们则想的是，难道沈家要和林家联姻了？苏西看着他，你弄什么？哎呀，别害羞，早晚要公开的。苏西想打爆他的头，让人公开看看他脑袋里是不是装的屎。什么时候的事？苏西脸色微白，想挣脱沈明的手，却被他攥得更紧。西西脸薄，不好意思和你说。那沈总要和苏西一起改口了。订婚那天，再改也不迟。